过年时间，今天我们欣赏一幅宗教题材的油画《脱掉基督的外衣》，创作者是西班牙文艺复兴时期的画家埃尔格列科。这里主要探讨这幅作品的绘画技巧。这幅油画是为西班牙托莱多大教堂绘制的，它的完成使得画家埃尔格列科得到了认可，为他赢得了声誉。这是一幅人物群像，描绘了基督被送上十字架之前的场景，里面的人身份、穿着、动作、表情都不尽相同，主角毫无疑问就是基督。不仅位置在画面的中心，还身着醒目的红色长袍，是我们一看上去的焦点。他的身旁是密密麻麻的人群，有不安的，有冷酷的，有忧郁的，有怀疑的，各种躁动。与此形成鲜明对比的是，即将被送上十字架受难的基督本人，衣着神态都让周围人群和环境成为陪衬。他的表情平静而安详，他的眼神坚决而明亮。惠宁是在巴黎大皇宫举行的展览上看到的这幅作品，他也是埃尔格列科最著名的代表作之一。如果您想预约讲解，我的简介里有联系方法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请您点赞和订阅，谢谢。惠宁时间，法国巴黎。